苏成，我知道你心里一直膈应强子不是你的种，但你不给他1分钱遗产就过分了吧？这是我和婉儿重新写的遗嘱，你签个字。成哥，签了吧。强子能有海东这个爸，你应该高兴才对。老东西，赶紧给我签！整整10个亿的遗产，竟然1分不留给我！亏我喊了你这么多年的爹，还居然给狗屁的科技基金！你一个挖煤的，懂个屁的科技！当年，为了周婉的一句安稳，我顶着煤二代的名头，却规规矩矩了一辈子，连留学时献身科技的理想都给放弃，可结果却成了他们口中的窝囊废，连临死前对科技做一点贡献的遗愿都做不到。下辈子，我不会再为任何人改变。国外科技巨头一刀切断芯片供应链，国内通信设备核心芯片高度依赖进口的问题全面暴露，芯片行业的供应战正式打响。橙子，苏成，姐，这么看我做什么？不认识啦？这是重生了。检测到宿主临终科技强国的执念，科技振兴系统正式激活。我不仅重生到了06年，还激活了系统，我的身体也能动了，重回06年这个遍地黄金的年代，还带系统，这辈子要不整出点动静，算我白活。快点儿！你那个周大小姐带着她爸都在客厅等半天了。来了，周婉，既然你上一世对赵白海那么死心塌地，那这一世我就成全你。上一世也是今天，周婉他爸嘴上说的不谈彩礼，却借着合资买矿当新婚礼物的名义，硬生生从我家拿走了2个亿。但这一世可就没那么好运了。成哥，你下来啦。既然小程下来了，那我们就开始说正事儿吧。老苏，我是这么想的，凭咱2家的家底儿，彩礼这些俗套东西就不讲了，但一点不给2个孩子也不好看，不如干脆给他们合资买座矿，这样俩孩子手头也有了进项。对啊，叔叔，要是我和成哥的手里有个矿，以后就不用跟家里要钱了。这么大还跟家里要钱，我还怪不好意思。这婚我不会结。你说什么呢？快坐下。姐，你不用拉我，我知道自己在说什么。我苏成虽然算不上优秀，但仗着我爹这点家产，还到不了饥不足食的地步。对于一个水性杨花被玩烂的女人，我没兴趣。苏成，你知道你在说什么？需要我再重复一遍吗？你给我说清楚，我闺女怎么就水性杨花了？你自家闺女做过什么？你当爹的不清楚，还要问我？你说。爸，我不知道成哥为什么要这么说，我真的不知道。周婉，你跟我在一起这半年里，我对你怎么样？成哥，你对我当然很好，好到你跟赵海东上床的时候，还想着怎么花我的钱。成哥，你怎么能？我怎么能知道？赵海东是不是还跟你说，等结了婚，这神火矿业的钱就有1半是你的？我没有。苏成，你说婉儿和赵家那小子有染，你有证据吗？你如果没有证据就污蔑我女儿，我会让你知道后果。爸，您别生气，成哥一定是被人骗了才会这么说，他还是喜欢我的。成哥，你快跟我爸解释。周婉，本地的圈子没多大，你真以为你能演一辈子？你上个月去度假岛，同行的是谁？需要我继续说下去吗？这件事整个圈子的人都知道，你不会又要说不知道吧？我编不下去就赶紧走，不然我不保证这件事不会传遍整个市里。老苏，你儿子一点证据没有，你就任由他污蔑我女儿？好，姓苏的，你们欺人太甚，这门亲事散了就散了，但你们给我记住了，咱这儿不是你们苏家可以一手遮天的地方。周叔，我知道你为了拿下那个无烟煤矿心里很急，但你先别急，我们苏家不成，你还可以去找赵家试试，也许他们会为了这个未来儿媳买单。周家、赵家，等着吧，你们的好日子马上就要到头了。小程，你没事吧？儿子，爸知道你一直对周家闺女很上心，但事已至此，你也别太伤心。好姑娘有的是，爸回头再给你介绍。对，离开了我弟是他的损失，以后有他后悔的时候。爸、姐，身边有你们在，真好。上辈子家里的神火矿业在出事后，爸和姐就接连出事，我身边就再没了可以信赖的人。还好，
这一世爸和姐都在。对了，这辈子的私营煤矿大整改还没开始，煤矿的价格还在最高峰。小程，你怎么了？爸，我有件非常重要的事情跟你说。你的意思是，接下来全国煤炭行业都将发生一场大地震，不仅煤炭的价格会大跳水，连煤矿的价格也会腰斩。你爹我干煤炭行业也有20年了，像你说这种全国性毫无预兆的大变是不可能发生的。煤炭是工业命脉，拖着底儿呢。果然，干了一辈子煤炭的老爹还是不肯相信。爸，我记得你在京都有不少人脉吧？既然我们谁也说服不了谁，不如我们打个赌。赌什么？你现在给你那些老朋友打电话，你什么都不用说，就只说没事拒绝。我敢保证，他们没一个会给你准话。你就这么有把握？是稳妥起见，我输了最好，但我赢了，你得听我的。好，我就跟你赌这一局。喂，老陈，最近忙什么呢？啊，好，那有空再说。爸在咱们这儿的民营煤矿里算是消息灵通的，你老实告诉我你是从哪儿知道的，别编瞎话骗我，你知道我不会信。姐，我记得你在大学读 MBA 的时候，有一门课是讲产业政策的吧？你怎么知道？当时你还去国外最大的煤炭工业区鲁特区考察过，还做了调研。你寄回家的考察报告，爸没看，我看了。上辈子姐说起这事儿时，已经是好几年以后，懊悔没有学鲁特区那些矿主，早转型早脱身。这个遗憾，就让老弟替你办了。这小程猜中了，没一个应。你赢了，你说吧，你想怎么样？家里的矿，一个不剩，卖。小程，这可是爸一辈子的心血，现在不卖，将来就会变成一辈子的累赘。可万一……姐，就算你不信自己的调研成果，难道爸这10几个电话还不能说明问题吗？照小程说的，卖。唉，好好的煤炭怎么就突然不行了呢？爸，不是煤炭要不行了，是时代变了。每个时代有每个时代的风口，你们的时代过去了。另外，爸，还有件事儿我想跟你说。上一世为了周婉，我放弃了追逐理想，我以为这是担当，可到头来却发现自己的付出在别人眼里根本狗屁不是。这一次，我要按照我自己的心意活这一生。爸，我想创业，投资芯片产业。芯片，爸，要多少？2个亿。2个亿，小程你可以。下午我让财务给你转账。我还是头一次看到儿子这样的眼神。怎么了？不高兴？爸，你为什么不让我说话？小程说的芯片虽然市场是很大，但投入太大了，那根本不是我们这种级别的资本可以做。2个亿。琳琳，你没发现小程跟之前不一样了吗？这孩子心思重，之前他对周家那丫头那么看重，你真觉得他能这么快走出来？现在又要创业，这是心里憋着劲儿呢。况且，爸的年纪也大了，你一个女孩子，身边总得有个能信的人替你顶着。你干什么去？我去替您看着他，2个亿不能让他随便霍没了。等等我。姐，你怎么来了？爸让我来看着你，他怕你把那2亿败光了。我看是你自己要来看着我吧。都一样。说，你和赵家那小子是怎么回事？爸，我和赵海东真的没什么，我们只是在度假岛正好碰到了。不信你可以问朵儿，她陪我一起去的。那为什么你在苏家不说？我也没想到成哥会突然说这个，他说的那么笃定，我一时没反应过来。爸，成哥一定是被什么人给骗了，不然他不会这样的。您放心，我回头会去找成哥解释，到时候他一定会相信我的。最好是这样，煤矿要成交了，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必须让苏家把那2个亿拿出来。我知道了。苏成，你个废物，你给我等着，我一定会让你后悔。海东哥，我们的事儿被苏成发现了，
我爸还打了我，要我去跟苏城解释清楚。海东哥，你说现在怎么办啊？我爸说煤矿要成交了，必须让苏家拿这2个亿。放心，苏城那种人我最清楚，表面装的断情绝义，只要你稍微在他面前装一下可怜，解释清楚，第2天他立马会像条狗一样跟在你屁股后讨好你。可这次我看他不像装的，我的联系方式都拉黑了，连见都见不到他。他能把你拉黑，难不成还能把整个圈子的人都拉黑？就算他不想见，我也有办法逼着他见。海东哥，你最厉害了。趁现在没人，我让你看看更厉害的。苏城，你等着，下次你来求我的时候，我会把今天的耻辱10倍100倍的还给你。这儿子就是不一样，2个亿的投资，说给就给，爹还真信你。怎么，心疼了？我有什么心疼的？又不是花我的钱。不过等我出嫁那天，我得好好敲敲老头子的竹杠。怎么了？姐，你不说要嫁妆吗？老弟这还真给你准备了一份丰厚的嫁妆。姐，如果我没记错，你卡上从小到大攒的压岁钱应该有几百万了吧？干什么？从小到大就惦记着我这点压岁钱，现在又想干什么？你如果相信我，就拿你那几百万的压岁钱，按照我的办法去买几只股票，多了不敢说，我保证等你出嫁时，老弟给你的这份嫁妆，绝对不比老爹给的少。你确定？姐，我什么时候骗过你？那就暂且信你一回。你不是要建芯片厂吗？带我来这儿干什么？重新选址建厂太慢了，我怕来不及。之前这块地是给国外厂商建厂用的，结果厂房建好了，厂商毁约没来，如今厂房一直空着。所以你想捡便宜？不，我这是替他们解决麻烦。这么大的园区，你用得完吗？芯片不像其他行业，将来如果扩产，再等厂房新建，黄花菜都凉了。2位就是刚刚电话里说要买厂房的人吧？鄙人姓马，区招商办的。不知道2位打算买多大面积？我们这园区有好几个分区，可以灵活切割。要不先看看图纸？不用了，图纸我已经看过。另外，我要的不是分区，是整个澄海1期项目。全都要？整个项目的总价起码要10几亿，你们确定吗？10几亿？确定，但我只打算花1.5个亿买下。不可能，这个价格别说厂区，1个分区都不太够。小程，你糊涂了，人家都说最少15亿了，你给人家1.5亿，你这不是故意闹事儿吗？姐，你就放心吧，如今整个市除了我，根本没人愿意接手这个烂摊子。而且我之前不是说了吗？我这不是捡便宜，是救他们的命。救他们的命？同志，我们买厂房是要做项目周期内总投资不少于100亿的高精尖芯片产业，不管是项目规模还是后期效应，都不比之前的国外厂商差。所以，你最好是去请示一下。你真有把握？姐，你就放心吧。市里前期投资这么大，光是每个月光维护成本都不知道要花多少，他们不会扔到这儿不管的。那人家就不能卖给别人？你傻呀，谁会要？这可是10几亿，做啥生意能回本？那当初他们还答应免费给外资建厂，不是赔死了？单独一个厂的税收肯定赔，但他们要的是外资的后续投资，带动产业上下游的发展以及后续税收的长效收益。而在这一点上，我们和外资没区别。领导答应了，但也有条件，签约后1年之内必须开工，项目投资强度每亩不低于100万，这是硬指标。如果可以接受，那就签合同。你们可以把这条写进合同。那什么时候签合同？姐，那就麻烦你替我走一趟。好。系统，提取新手奖励。全国独一份的90纳米生产线，这块敲门砖应该够分量了吧？上一世只能在台下看着他们一个个站在聚光灯下，这一次我也来凑个热闹。不过在本地这小地方，想要找到专业的人才，还真得好好想想办法。
刘卫平，老苏，我听说你最近跟周家闹得挺不愉快，我和海东今晚在英皇国际做董，你过来一趟，有啥事儿咱当面说清楚。怎么样，卫平哥，苏城答应来吗？那还用说，平哥出马，苏城就算不看平哥面子，也得给平哥家老爷子一个面子，那可是管着咱整个煤炭的大神。都是自家兄弟，说这些做什么？老苏他虽然没说，但想来这点面子，他还是会给我。那晚上的事儿就拜托平哥了。上一世陪着你们这帮人整天吃吃喝喝，结果到头来除了整天惦记我家钱，就是想趁机踩上一脚的。这一世，我可没那功夫陪你们浪费口水。赵安，差一点把他给忘了。上一世他在回国后，一直跟在刘卫平的身边寻找机会。后来家里出事后，就没再与他们接触。再次听到他的消息时，已经上了《时代科技》报刊的封面，成了国产自研芯片中的中流砥柱的人物。上一世错过了你这尊大佛，这一世，我可不会再让你跑掉了。看来，今晚的夜总会还真得去一趟了。苏少好！哎呦，橙子，你可算来了。行，不碰你，咱苏少今天脾气大。果然在这儿。来，都坐，站着干嘛？又不是开检讨会。老苏，坐这儿。卫平哥，今晚是你组的局，有话就直说吧。行，那咱们就开门见山了。听海东说你跟周婉闹到要退婚，是有这回事吧？你和小婉也这么多年了，真有必要闹到这一步吗？卫平哥，你今天来当这个和事婆，是你自己想，还是他们请你了？都有，那就是他们请你了。卫平哥，咱们之间这么多年了，我劝你一句，这事儿你别掺和。老苏，你们三个多少年感情了，真不至于吧？橙子，咱们兄弟多少年了？我跟周婉真的什么事儿都没有，你不能听外面人瞎传几句就当真了，这不是往咱们兄弟情分上捅刀子吗？对，成哥，你昨天在家里说的那些话，我回去哭了一整夜，我爸气得高血压都犯了。我跟海东就是普通朋友，你怎么能那样说我？你看，海东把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周婉也表态了，这男人有时候犯点疑心力正常，但也不能太钻牛仔尖，对吧？今天这事儿我做主了，你也退一步，这事儿就算翻篇了。卫平哥，我多嘴问一句，你这么相信他们，是不是替他们两个做担保？担保他们之间清清白白，没有任何见不得人的关系。担保，我相信他俩之间没事。要有事儿，这1个月的酒钱都算我的，怎么样？一点酒钱，就用不着拿出来说了吧？你给哥哥面子啊！我劝了，这面子是你自己不要的。可以，但他们要真没事呢？神火矿业北区一个矿口的干股，20%，给你。一个矿口20%的干股，每年光分红就是1000万打底。苏城这不是给平哥送钱吗？他疯了！成哥，我们之间不过就是一个误会，何必搞得这么大？闭嘴！好，我就跟你赌，输了我这夜总会你尽管拿去。我问你，上个月你跟我说去海城干什么去了？我去谈生意，谈生意谈到一张大床上了，你他妈当我是傻子？该怎么样你自己看着办。等一下，卫平哥，你是不是忘了什么事儿？老苏，不过就是句玩笑话，当真了。你担保的时候可不是这么说的，这么多人看着，你想赖账？好，苏城，你有种！夜总会明天过户，我刘卫平说话算话。你跟踪我们，你觉得呢？成哥，你听我解释，那天我们只是住在一个酒店，没有住一间房。
真的没有。对，就是碰巧，我们各住各的。你们在走廊亲嘴，也是误会。我要拿出你俩睡在一起的视频，是不是也要说误会？老子是富二代，不是傻逼。妈，我这就回去了，不说了。聊聊，到底有什么事儿？现在可以说了吧？我还急着回家。那我长话短说，我准备投资国内资源芯片的研发，想请你坐镇。被喜欢的女人背叛，然后想创业证明自己，苏少，你还挺痴情啊！你倒挺关心我的私事，我没那功夫。我只是想告诉你，芯片研发不是你有点闲钱就能随便做的，我更不会跟你在一起玩过家家的游戏。目前国内芯片市场高度依赖进口，每年芯片进口总额已经超过石油，达到了8000亿，国际先进制程达到了65纳米，而国内只有国芯科技勉强达到100纳米，且良品率不足30%，这确实是一个不错的赛道。但如果你想从中分一杯羹，就目前为止，我是你最好的选择。别以为看点新闻就能做芯片，你只看到了8000亿的市场空白，你知道前期投入是多少吗？单单一台193纳米步步扫描光刻机，价格就是5个亿起步，加上研发设计周期的投入，没有100个亿，你想别想。而193米芯片制程，如今已经到了被淘汰的边缘。苏少，这种生意不是你手里那几百万能玩得起的。这么看不起我？把东西拿上来。你什么意思？想收买我？听说你家里的经济状况不是太好，这300万是给你的生活费。另外，这是一份年薪1000万的合约。当然，你可以拒绝，但我劝你把最后一个箱子内的东西看完后再决定。这是90纳米芯片生产线的设备资料，你从哪弄到的？开发区澄海1期的园区我已经全部买下，而此时的厂房内就放着一整套90纳米芯片的完整生产线。不可能！90纳米的芯片生产线属于军民两用设备，管控非常严格。不说价格是天文数字，就是买得起，你一个煤二代也绝对买不到。现在还怀疑吗？我跟你干！新手奖励已达生产标准，全部功能正式解锁。和游戏一样，只要氪金就能兑换相应科技。可惜，解锁需要的技术要将同系科技从基础逐一点到高级。看来我得抓紧赚钱了。平哥，这件事是我的问题，我实在没想到苏城那个废物居然叫人跟踪我们，还拍了照。对啊，平哥，我们真不是故意要骗你的。你们一句不是故意的，就能顶掉我一家夜总会吗？平哥，你是帮我们才损失的夜总会，您放心，这个损失绝对不会让你担着。这样，夜总会的钱我给苏城。平哥，你难道没有发现最近苏城有点狂吗？虽然这件事儿是我们做的不对，但他竟然敢当着那么多人的面不给平哥你面子，这不就是没把你放在眼里吗？对啊，平哥，我看着都替你生气。他苏城不就是一个煤二代吗？他狂什么啊？连平哥的面子都不给。平哥，行了，在我面前演戏，演不够是吗？不过你们说的也对，他敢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让我下不来台，确实有点狂了。要是不敲打敲打他，他都快忘了这圈子谁说了算。你说什么？苏家要把矿都卖了？平哥，到底出啥事儿了？刚刚收到消息，苏家的神火矿业放出风，要出售所有矿产。苏家要是把矿都卖了，那平哥你准备让人查他们矿的事儿，不就威胁不到苏城了？对呀，平哥，这事儿总不能就这么算了吧？现在不是教训不教训苏城的事儿，苏家要卖矿，还是一口气全部卖，这可都是一个个躺着生财的聚宝盆啊，他们怎么舍得？对啊，苏家就是靠煤矿发的家，这些年守着这些矿，可是赚得盆满钵满，没道理把铁赚的煤矿都卖了。会不会是苏家提前收到了什么消息？不会，这些年大大小小的变动也不少，苏家不都过来了？如果真是收到什么消息，把苏卫国都吓得要变卖矿产，那绝对是石破惊天的程度。这种大消息，
我们怎么会一点风声没收到？那苏家这是搞什么鬼？我怀疑苏家的资金链出了大问题。可是魏平哥，这跟我们有什么关系？苏家这次要卖的可是一座金山，如果我们可以趁着苏家资金出问题压价买进来，就算不自己挖矿，一转手可就是10几个亿的利润。对啊，苏家如果急着卖矿，我们完全可以趁机赚笔大的。可如果苏家资金没出问题呢？那就让他们出问题，只要所有人都认为他们出了问题，出没出还重要吗？平哥，你想怎么办？苏家不是到处在找买家吗？那我们就帮帮他们，让苏家卖矿的消息人尽皆知。听说了吗？咱矿上要出事儿了，老板上岛玩牌，输了10几亿，现在要卖矿还账了。真的假的？我看老板不像是那种人，怎么会出这种事儿？什么真的假的？这事儿整个圈子都知道了，还能有假？听说有人都拍到老板在岛上的照片了。矿要是卖了，咱们怎么办？我都在矿上干10多年了，不能说卖就卖了吧？还能怎么办？下岗呗。现在这些当老板的，哪个还管我们这些工人的死活？张经理，外面那些工人都在聊什么呢？怎么我一来都安静了？苏总，我问您句实话，董事长他真赌输了10几个亿。什么赌输了10几个亿？你还不知道？现在外面都传开了，苏董上岛赌输了10几个亿，现在正急着卖矿还债呢。放屁！这是谁胡说的？我爸最近一直在家，他去哪儿上的岛？现在外面都这么传，不光咱矿上，整个干煤炭的都知道了。工人们担心被开除，都没心思干活了。再这么下去，怕是要出事儿。爸，矿上出事了，让我揪出谁在背后搞鬼，我非赏他2耳光！小程，你怎么看？爸，我觉得这事儿不像表面看的这么简单。这消息能一夜之间传这么广，要是背后没人推动，我是不信。你觉得会是谁？要么是我们的仇家故意恶心我们散布的谣言，要么就只有一个可能，趁机压价。我们头一天传出去要卖矿，转头就有人说我们家急着卖矿还债，哪有这么凑巧的事儿？那怎么办？要是在这个风口卖矿，我们岂不是要吃大亏？姐，你别着急，他们以为这样做能压我们的价，逼我们低价卖矿，但这对我们来说并不是坏事。爸，外面的谣言你不用理会，该联系联系，该听报价听报价，然后对外公布神火矿业的矿只打包统一出售，10天后正式公布买家人选。06年。国内著名的高铁2淘沙3史经典谈判案例还没有在网上爆火，但凡他们看过，就不会用这么蠢的手段压价。平哥，真有你的，随便往外面放出点风声，苏家的神火矿业立马就乱成了一锅粥。这下我看苏城还牛不牛？平哥，我回去跟我父亲说过了，他非常支持，说他会全力支持我们。资金的话，大概能有2个亿。我也差不多，想想办法，应该能拿出2个亿。我找了几个家里条件不错的朋友，一共筹了大概有8个多亿。另外还私下联系了几个小矿主，他们一起大概能拿出个4、5亿。神火我找人估算过，正常的市价应该在45亿左右，我的目标是30亿拿下。虽然还有点差距，真到关键档口，我再想办法把缺口补上。不过，平哥，我有一点担心，
之前我们跟苏城的关系都那么僵了，如果他知道是我们在买他家的矿，会不会从中作梗？谁说我要以自己的名义买矿了？平哥，这手高啊！我现在非常好奇，等我们买下神火所有矿，苏城知道背后的买家是我们，会是什么表情？估计要当场气死吧。陈峰，你真当我苏卫国是傻子吗？13个亿，你打发叫花子呢？苏董，真不是兄弟我非要出这么低的价，实在现在行情不好啊。我花13个亿把矿拿到手，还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出手呢。行情不好，那我花13个亿买你们陈氏矿业，你干不干？苏董，咱们都是场面人，事情谈不拢也不用拍桌子吧。做买卖就是这样，随行就市。现在神火在市面上的价格就是这么多，你让我怎么办？行，你有种，老子不卖了，行了吧？陈总，这13亿会不会太低了？这连神火矿业实际1半的价值都不到，万一要被其他人买走了，我们岂不是白费力气？放心，圈里有能力买他矿的早就私下商量好，现在就是压价打窝，谁也不会真出手。等苏卫国扛不住了，那才是真正出手的时候。这帮人平时矿协开会跟我称兄道弟，现在闻到血腥味了，全扑上来了。哼，13亿，当我是叫花子打发呢？爸，这是怎么了？陈氏矿业的陈峰给爸开价13个亿，把爸气得够呛。笑个屁！不是你非说要卖，老子受他们窝囊气。爸，我不是都说了吗？不要急，该干嘛干嘛，我有办法的。你能有什么办法？咱这就这么大，有能力买矿的就那么几个人，他们硬不给你开价，难不成还绑着他们买？橙子，我是你陈叔陈广发，跟你爸说，别急着答应别人，我这边也能谈，价钱好商量。喂，橙子，我是赵海东，我刚听说你们家要卖矿了，煤价现在这么好，你们苏家又不缺钱，怎么突然要卖矿了？真要有什么困难你就张口。兄弟虽然睡了你的女人，但情谊还在，差个300-500的，兄弟先给你垫上。怎么都打你这儿了？消息一出，都以为我们家要破产了，好不容易逮这个机会，肯定要痛快痛快。这群王八蛋！爸，别急，真跟他们一般见识，那才如了他们的性。我们越不急，他们才越急，你就放心好了。10天时间一到，我保证把矿卖个好价。说的好听，这可是几十个亿。算了，既然你等不了，那就不等了。姐，打电话给陈峰，告诉他13个亿我们卖了。弟，你没发烧吧？他说的可是13个亿，不是43个。你就按我说的打，很快你就知道了。你到底打的什么主意？爸，你猜陈峰听到这个消息会怎么做？按我对他的了解，虽然会怀疑，但肯定会第一时间拿钱来签合同。那然后呢？然后签合同啊。那你猜其他人听到这个消息会做什么？原来你小子打的是这个算盘。大鱼就这么一条，管他们私下联不联系，压不压价，想要就得重新回到市场上来，价高者得。那要是他们私下串通，逼我们低价卖矿后再分呢？那就10天后公布签约那天让他们分开报价，还是一样的道理。不过我不认为他们会这么起劲。打了，他们说立刻准备资金，接下来怎么办？等。老苏，你说你急个什么劲儿？我不是让小陈跟你说了，先别出手。陈峰给你出13亿，我出14，不15亿，怎么样？矿我是铁定要卖的，价高者得。你出15亿，这矿就是你的。好，你等我，我现在马上赶过去。他要是现在过来，我们真15亿卖了。放心，他赶不过来，动不动上亿的资金调度，银行又不是他家保险箱。况且咱们都知道，圈子里就那几个人买得起。小程你行啊，鬼点子这么多。平哥，你怎么来了？让你们盯着苏家，你们他妈在做什么？苏家的矿都要卖了！什么？平哥，我觉得这事儿吧，肯定有猫腻。15个亿，除非苏卫国的脑子坏了，否则怎么可能？不管有没有猫腻，现在我们只能报价。万一他真卖了怎么办？平哥，我觉得吧，苏家就是在吓唬我们。只要我们所有人都不往上报，他就得老老实实被我们拿捏。你以为我不知道？陈峰那个蠢货，他这么一搞，私下说好的事，现在根本没人当回事儿。行了，别废话了。我问你，你们家的资金什么时候到账？平哥，我找我爸了，
他说这事儿先不急。放屁！你们少给我打马虎眼，资金不到线，我摊好了有屁用？平哥您别生气，我现在立马给我爸打电话。一群废物！还是你们这里安逸啊？外面都疯传我家快破产了，你怎么也不着急？我守着的那条产线可比神火矿业值钱多了，你都不怕我跑了，我怕什么？倒也是。进展的怎么样？团队基本完善，但有些事情需要你定了以后才能落实。这是我挑选的几个主攻方向，这关系到日后我们芯片的销售方向，得你定一下。另外，这是我让人做的整个项目的预算，也需要你批。你觉得手机芯片怎么样？目前来说，手机芯片的需求会略逊计算机，但还在增长迅速中。只不过，我担心这2年的快速增长会出现市场饱和的问题。我们的设计需要时间，一旦手机芯片的需求下滑，可能会对公司的营收造成影响。如果是这个问题，不用考虑了，20年之内不会出现你说的情况。你就这么有把握？手机的便携性，计算机无法弥补，而计算机的绝大多数常规功能性，手机在理论上是可以完全替代的。所以，我的判断是，手机在将来会替代30%以上的计算机市场份额。手机取代计算机的功能，你的构想还真大胆。我有朋友在国外从事相关行业，据我所知，国外有家叫橘子的公司已经具备了将完整电脑级系统新量化装入手机的能力。这不是构想，是现实。我们已经很慢了，你要的预算我可以全部给你，我只有一个要求，半年内我要看到我们的芯片达到量产标准。光设计一款高端 SoC 芯片总投入就得2个亿，要不是刘卫平夜总会折算的2000万到账，一期预算都够呛。家里的矿还没卖，拿出2个亿已经不容易。再说也不能一直跟家里要钱，必须得想办法赚点钱才行。06年，如果没记错，著名的猫猫烧香事件，也就还有几个月的时间。当时市面上的所有杀毒软件全部失效。如果我能搞一个可以查处猫猫烧香的网络安全软件出来，岂不是能一炮而红，迅速占领市场？老赵，交给你一个任务，用最短的时间不计代价，给我挖来一个成熟的网络安全团队。对，要快。系统，请宿主选择是否消耗3000万兑换行为启发式主动防御引擎技术。兑换。成败，就看这一次了。小程，你要等的人来了。你看看，一份神华，一份平煤，神华给到37亿，平煤35亿。不过我很好奇，你怎么笃定这2家央企一定会报价？平煤正筹备上市，需要优质资产拉高营收，我们刚好是他们急需的优质标的。至于神华，手握海量资金，规模却跟不上，时间拉长，他们稳赚不赔，自然愿意出手。差点漏了一份，这是唯一一家出价超过30亿的私营矿主。这人煤协开会见过，但我记得就是个小煤矿主，他哪来这么大的资金？那接下来咱们就只盯神华、平煤2家了，私营这边直接忽略，没必要浪费时间周旋。不，把这家私营也算上。为啥？你们不是一直好奇是谁在背后散播谣言吗？现在他们主动冒头，你们就不想报仇？你怎么知道是他？那人费了那么大的劲儿散布谣言，必有所求，所以我断定一定是3家之一。而神华和平煤的报价正常，为剩下那点谈判空间不值当，而且以他们的公司属性，也没人会为这种事情担责。我现在立刻安排人调查他近期的资金往来，非得这群人挖出来不可。不用，商场恩怨就商场了结。他不是想要买矿吗？那我们就给他机会，只要最终报价能持平神华他们，我们就给他们。至于这座金山会不会压死他们，就不是我们操心的事。距离煤改落地也就1-2个月，到时矿价腰斩，够你们喝油。平哥，苏家回话了，我们进最终3家竞价名单了。另外2家是谁？神华、平煤。神华资金底子厚，平煤急冲上市，咱们在报价上没有先天优势。那咱们该怎么办？咱们唯一的优势就是决策快，要是能开出苏家心动的价格，或许能抢先拿下。但目前30亿已经是咱们全部上限，想要再加价，各家都得再想办法凑钱。行，
我回去跟我爸再商量，实在不行走银行贷款，只要能拿下这批矿，以后不愁赚。怎么样？申花那边愿意往上加价吗？跟国企打交道太磨人，拉扯一整天，只多加1个亿。也正常，人家摸准咱们急着掏现，报价肯定卡着底线。40亿，好，我这边会认真考虑。小程，那个私营矿主出价40亿，条件是今天就得签合同，咱们要不要答应？突然抬到40亿，必然是打探到神华、平煤的报价，想抢在2家内部商议完前速战速决。按我的预估，神华、平煤最多磨到45亿，中间拉扯周期太长，我们耗不起。既然对方急着接盘，那就随他心意，直接卖。好。苏总，可算把您等来了。怕是在等我手里的矿吧？都有。苏总，您过目，条款没异议，咱们直接签约。霍总，这么多年打交道，我还真没看出来你真人不露相，一出手就是40亿的手笔。苏总说笑了，我这算不上什么本事，纯粹砸锅卖铁，四处拆借才凑齐资金，不然也不敢来谈这笔买卖。爸，所有条款没有问题。那咱们正式签约。好。款项交割完毕，咱们就算货银两清了。苏总别这么说，生意归生意，难得碰面，我在海滨酒店备了宴席，您几位务必赏脸坐坐。那便让霍总破费了。谈不上破费，理应招待各位。老苏，没想到吧，咱们又碰上了。今天是霍氏煤矿全盘收购神火矿业全部矿产的大日子，感谢各位百忙之中前来捧场，当然还有几位刚刚给霍氏完成注资的股东。难怪霍启年拿得出40亿，原来是周家、赵家、刘家联手凑的钱。听说之前苏周2家因为小辈儿的婚事还闹得挺不愉快，现在周家把神火给收购了，这下苏家可丢人了。魏国，别来无恙，托你的福，还死不了。哼，当初苏家势力压人，当众污蔑我女儿名声，没想过会有今天吧？听你这话，以前比不过苏家，不敢言语，现在买个矿，把腰杆都买硬了。周叔，苏总可刚刚把一棵摇钱树亲手送到我们手上，你现在这么说，别人可就要说我们不懂感恩了。毕竟这种天上掉馅饼的好事儿，一辈子也遇不见一回。说的没错，旁人求都求不来的优质矿田，苏总偏偏在煤价最高点平价转手，这份大礼，我还真得好好感谢感谢。这下苏总彻底失算了，神火这么优质的资产白白拱手送人，实在可惜。现在是个人都知道煤炭价格会越来越高，竟然在这个时候出手，这步棋走得太臭了。老周，差不多得了，多少照顾下我们这些没抢到矿的人的感受。这么大便宜被你们占了，我们可全都眼红得紧啊。老苏，以后你家要再有这种好事儿，能不能也想想兄弟我？陈叔，这话讲得不太地道吧？当初我家要卖矿的消息一传开，圈里人都抱团压价。我爸想，反正都是便宜别人，不如便宜了自家兄弟。头一个找的，可就是你。你现在怎么能说我爸不想着你？对啊，我记得当初传出来的头一个消息，可就是陈氏矿业。没成后有人问陈总，陈总说的是价太高，不值当。那可是神火矿业才13个亿，要是陈总早点下手，这一转手可就是20多个亿的赚头。老陈为啥当初不买啊？陈叔，要不你给大伙儿解释解释？苏成，你算什么东西？在座的都是圈里有头有脸的老一辈，有你说话的份吗？赵海东，你知道有句话叫咬人的狗不叫吗？当人你不够格，别在刘卫平身边当狗都当不了一条好狗。另外，我再劝你一句，别高兴过头。我刚刚找人核对霍氏股权变更记录，我只看到了刘卫平的占股84%，我可一点没看到你们赵家的影子。别事事冲在前面，最后自己被人当傻子给卖了。不可能，你别胡说，真假？你问问你身后的主子不就清楚了？
这件事回头我会跟你解释。合着真没你的份儿啊！你先坐下。苏成，你别得意的太早。你以为拼着损失几个亿，把矿卖了就能抽身，还早。苏总，外面来了一大帮记者，传言您赚完钱要带巨资逃离本地，全都堵着要采访，我们根本拦不住。你安排的？外面都传神火捞了钱就要跑，好奇想要采访，应该不难理解吧？你除了搞这些上不了台面的小动作外，还能有点新花样吗？与其跟我争辩，我劝你不如先应付眼前的麻烦。小程，现在咱们该怎么办？既然有人费尽心机的给咱家搭好了舞台，咱们要是不好好利用，岂不是辜负了人家的好意？爸，我们原本就打算对外公布转型规划，既然记者刚好都在，索性今天当场对外说明。苏总，外界传闻您在本地依靠煤炭获利后，打算携带巨额资金离开，请问消息属实吗？苏总，您将神火全部矿产转让，是不是不看好煤炭后续行情？能否说说神火之后的发展规划？各位记者朋友，我是苏成，苏卫国是我父亲。接下来所有问题由我统一答复，大家有序提问，不用拥挤。首先，我要澄清谣言，所谓变卖矿产携款出逃，完全是无稽之谈。神火能发展至今，全靠家乡父老扶持。我们一家土生土长，绝不会离开家乡。出售矿产只是提前做出的战略调整。苏少，这么说等于你们不看好煤炭后续涨价趋势？不能把神火简单等同于整个煤炭行业。煤炭作为基础能源，长期具备价值，我们非常看好。但煤炭赚钱不代表神火也能赚钱。考虑到自身长远发展，所以选择及时剥离矿产业务。说了这么多，不还是说神火不看好煤矿接下来的行情？现在是个人就知道煤炭的价格会越来越高，而作为神火的决策层，你们却在这个时候将一棵摇钱树拱手送给了别人，难道不会为自己的愚蠢感到愧疚吗？我刚才已经说明，这是企业战略调整。作为神火绝对控股方，我们有资格规划公司未来走向。调整归调整，做决定之前，你们考虑过神火几千名一线员工吗？员工后续安置权益谁来保障？嘴上说不会离开，可眼下苏家清空全部煤炭产业，手握几十亿现金，谁能保证你们不会一走了之？神火全体员工我们会严格遵照劳动法，足额补偿，妥善分析安置。这件事早有完整方案。反观你，张口闭口我们，你是谁？你们又是谁？你有资格代表神火数千员工发声吗？无权代表，又凭什么用这种审判式语气质问我？我们是媒体，有替公众监督的权利。我说的都是大众疑问。苏家变卖全部矿产，摆明就是打算卷钱跑路。公众给媒体的是客观公众权，不是凭空造谣、带节奏造谣的权利。针对近期的不实传言，还有部分人刻意操控舆论抹黑苏家，我在此正式对外公示：神火全盘出让煤炭资产，并非撤离本地，而是重大业务转型。自今日起，我神火集团全面转型高新科技赛道，我们将投入全部资金，自主研发量产国产自研芯片，并且我们已经在开发区买下整整1400亩的厂区，并向有关部门作出承诺，整个项目的总投资不会低于100亿。这帮记者太可恶了，简直就是胡说八道。还有那个刘卫平，竟然背地里耍阴招。你说什么？小程，爸，你快过来看看。好好的煤矿不挖跑来搞芯片，本地连正规电子厂都没几家。苏卫国怕不是脑子糊涂了？你们忘了汉芯事件，拿国外厂商芯片磨掉标识，冒充自研 DSP， 骗走11亿科研补贴。苏家10有8九也是想走这条路，卖矿到手也就30多亿。煤老板跨界造芯片，说出去就是天大的笑话。全网都是对我们不看好的，怎么会这样？8成又是刘卫平搞的鬼，不用管他，不就是想让我们苏家丢人吗？很快，他们就知道到底是谁在丢人了。平哥，还是您手段高明，花点小钱就把苏家推到风口浪尖。这次他们脸都丢尽了，我倒要看看苏城往后还怎么嚣张。一个只会挖煤的富二代，还妄想跟风搞高科技造芯片，真是蠢到家了。幸好当初没嫁给他，不然连我也得跟着他丢人。不过，平哥，我今天看苏城说的煞有其事，不会真被他鼓捣出什么东西来吧？放心，我叫人去查过了。苏城自从买了厂区后，就再没了动静。
就招了点人，连设备都不见进场，还造芯片，哄鬼去吧。那这次苏家可要栽大跟头了，总投资100亿，我看他拿什么填？苏总，您提供的行为启发式主动防御隐形技术太牛了，有效查杀率直接提升了60%。我敢断定，这款杀毒软件一旦正式上市，绝对能引爆整个行业。意料之中。对了，项目整体进展怎么样？进展非常顺利，按照目前的测试进度，再有半个多月就能完成最终测试，达到上线运营标准。苏总，我们现在可以敲定正式运营的日期了吗？我已经有点迫不及待了。时机还不到，我们手握的既然是一张王牌，那就不能随便打出。只有到了最关键的时刻亮相，才能发挥出它最大的价值。上线前的筹备工作可以正常推进，但不用急于求成。我只有一个要求，务必做到万无一失，提前做好短时间内海量用户访问、下载的承压准。苏总，您说的短时间海量访问具体是什么标准？日内100万级访问下载量。这标准会不会太苛刻了？我们做杀毒软件的应该用不到吧？我们做的是网络安全产品，最重要的是稳定，一点差错都不能有。要是没败给病毒木马，反倒败给了用户访问和下载的服务器压力，会沦为整个行业笑柄的。明白，我立刻牵头全力筹备。虎牢关温酒斩华雄，这种开局才配得上我华创电脑安全管家的问世。姐，忙什么呢？今天老弟心情好，请你吃大餐。整整1个多月我们都没打过照面，怎么今天有空了？最近一直在攻克技术难关，太忙了。这刚闲下来，第一个就想到劳姐你，你可别不知足。算你小子还点良心。苏成，这不是上报纸的那位苏大公子吗？你不是扬言要造芯片吗？怎么，你的芯片厂开在这粤菜馆里了？海东，你别笑话人家，人家可是有大梦想的人，这小小的粤菜馆可装不下苏大公子的芯片梦。没必要跟他们废话，他们也就只剩这2天好日子，就让他们多高兴一会儿。苏成，你以为你还是以前那个龙头矿业的公子？你有什么资格在我面前嚣张？就是，现在你们苏家早就成了整个圈子的笑柄，还在这故作姿态。当初我真是瞎了眼，差点嫁给你这种窝囊废。管好你的臭嘴，要是不想要了，我不介意帮你扯了它。你敢打我？你个贱女人，你凭什么打我？好得很，你们苏家真是越来越嚣张，看来我今天得帮你们好好认清认清现实了。你说什么？好，我现在立刻回去。你给我等着，下次我再收拾你。虽然距离正式美改文件下发还有1个月，但圈内还是有人提前拿到风声，看样子消息已经彻底传开了。怎么了？出什么事儿了？刚刚被我说中了，他们的好日子真到头了。你是说美改的消息传出来了？漂亮，还真是苍天有眼，大快人心啊！今儿姐高兴，这一顿我请了。爸，这么急把我跟小婉叫回来，到底出什么大事了？煤炭资源全面有偿使用，各地收紧小煤矿经营许可到期不再续发。爸，这消息是真的，要是矿证不给续，咱们手里这些矿岂不是彻底变成一堆没用的摆设？你好意思问我？当初是你一口一个接手苏家的矿，稳赚不赔。现在政策一出，咱们跟银行借的3个亿贷款，拿什么去填窟窿？爸，我也不知道啊。当初所有人看苏家要卖矿，都说是好机会，我怎么能想到竟然会出这样的事情？苏卫国这老狐狸分明早就收到风声，提前把烫手山芋丢给我们。旁人都以为他糊涂，现在看糊涂的只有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咱们2家前后砸进去5个亿，这笔钱要是收不回来，我们全都得破产，还能怎么办？当初谁让你们买的矿？你现在去给我找他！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必须把我们赵家投资的5个亿拿回来，否则我们一个个全军喝西北风。对，你也给我去，把钱给我要回来。爸，当初合伙买矿是我们自愿的，
现在出了事，人家怎么可能把钱退给我们？不退，那你就给我滚！我周家没你这个败家女儿。如今煤炭行情暴跌，我们手里一堆煤矿，连银行贷款都填不上，你们还来干嘛？平哥，您父亲在煤炭圈子根基深厚，总能想办法。别跟我提他！如今消息传得满天飞，所有私营煤矿估值腰斩，谁敢在这节骨眼上接手几十亿的烂摊子？少跟我绕圈子！你们今天来找我到底想干什么？平哥，我爸让我过来问问，当初入股投入的资金能不能退给我们？退？行情利好的时候你们挤破头往里冲，现在亏了就想着退钱？周婉，你们还真是一家忘恩负义的狗东西啊！怪不得当初苏城看不上你，就你这种烂货，脱光了给老子都不要！你这话讲得过分了吧？当初是你一口笃定能赚钱，我们才跟着入股。要是没有你保证，我们根本不会投钱。现在敢跟我顶嘴了？我刘卫平是破产了，但还轮不到你这个货色在我面前放肆。你也不用等矿证到期了，我现在就打电话关停你们周家所有矿井。平哥，您消消气儿，小婉只是急昏了头，随口乱说，您别跟他计较，还不快给平哥道歉！平哥，对不起。平哥，我们如今都是一根绳上的蚂蚱，先别内讧，一起想想补救的法子才是正事。补救？拿什么补救？现在全城都在传煤炭整改消息，这时候谁愿意当冤大头？卖肯定是卖不掉，但如果是退呢？苏卫国，开门！我知道你在里面，你给我开门！赵妈，你听听外头是不是有人在敲门？你们不能进，这是苏总私人住所。苏总，他们非要硬闯，我实在拦不住。赵家、周家还有老刘家的小子，你们一群人闯进我私宅，到底想干什么？苏卫国，你心肠也太黑了，拿你们家的烂矿硬骗走我们40亿，你今天必须给我们一个交代。没错，10项就把钱全数退还，不然今天就算拼了这条命，也不会让你如愿。有话直说，再胡搅蛮缠，我就叫人请你们出去。还跟我装糊涂，不见棺材不落泪，你自己睁大眼睛看看这是什么？真要全面整改，小程当初说的消息全是真的，连老刘家的儿子都毫不知情。这孩子究竟是从什么渠道得知的内情？现在没话说了吧？明知道私营矿要收紧管控，还故意把烂摊子塞给我们，苏卫国，你还有良心吗？矿权买卖手续齐全，流程合规，当初是你们主动找上门，自愿收购，这笔交易跟我没有半点关系。少废话，我就问一句，今天这钱退还是不退？我的答案不变，1分不退。嘴硬是吧？今天我就拆了你这把老骨头，看你有多硬！你个狗东西，我不收拾你，你还找上门来了！苏城，你敢打我儿子？你再多说一句废话，我连你一起收拾！我不跟你一个小辈计较。爸，你没事吧？没事。小程，他们上门来，非要我们把当初卖矿的钱退给他们。之前买了我家矿时，不是挺得意吗？怎么，现在后悔了？你明知道煤矿要整改，还隐瞒消息转让给我们，你的心也太黑了吧？你说的没错，我就是故意卖给你们。煤矿要整改这件事我一清二楚，你们借着霍氏集团的名义接盘，我也早就知道。你以为我为什么放着神华、平妹不合作，偏偏卖给你们？你果然是故意的。我们借霍氏的手买矿，你是怎么知道的？刘卫平，你真以为你的手段很高明？先是谣言搞得满城风雨，然后一个小煤矿主突然拿出40亿要收购神华，你真当我们一家是傻子吧？我本以为赵海东和周婉蠢就算了，你刘卫平起码还是有点脑子的。现在看来，你跟他们也没啥区别。生意场上玩不过，跑人家里闹事儿。刘卫平，你是泼妇吗？看什么看？还不赶紧滚！我们走。你
还不走？小程，他们走他们的，但咱们可是亲家呀。之前都怪叔叔被人蒙蔽，才做了些错事。现在既然说清楚了，你看，你和小婉也算情投意合，要不滚！没听到吗？还不滚！就你家那水性杨花的闺女，我们可看不上。今天时间不太合适，魏国，过2天我再来看你。这周家人还真是无耻到了极点。你在外头折腾欠下的一屁股烂账，我可以帮你填平。但有一条，从今往后，把你那些不该有的心思全部收起来，老老实实上班，听明白了吗？我知道了。大伙说说眼下该怎么熬？现在想转手煤矿，根本没人接。再过2年采矿许可到期，到时候这些矿就彻底砸在自己手里，一分不值。要是有法子，我们也不用凑在这儿干发愁。当初还都笑人家老苏把摇钱树拱手送了人，走了一步臭棋。如今看，还真是蠢得可以，竟然会相信老苏平白无故卖矿。当初要是跟着老苏一起卖就好了。话说回来，老苏既然能提前知道整改的消息，铁定是有门路的。要不咱们去请他给我们指条明路？没错，老苏能早早全身而退，手里的路子肯定比我们宽太多。老苏，从前你就是咱们煤协领头人，眼下煤矿行业出么大变故，你可不能撒手不管我们。是啊，魏国，你一定得拉我们一把，再这么耗下去，我们这群人真走投无路了。老苏，从前是我眼光短浅，当众得罪过你，我给你赔不是。但现在一大家子身家全压在矿上，兄弟们的活路全都指望你了。那我也认个错，之前的事情都是我的不对，希望魏国你大人大量。还有你，愣着干什么？叔叔，之前的事情都是我的错，希望您不要怪罪。既然大伙都找上门来求情，但凡我能搭把手的地方，我必然尽力。老苏有你这句话，我们心里这块大石头总算落地了。魏国，能不能动用你之前的人脉渠道帮忙问问？就算新矿证批不下来，能把矿转手卖掉收回本钱，我们也知足。这事儿我帮你们打听打听。小常，你现在有空吗？要是没事儿就回别墅一趟，我这边有点事儿想跟你商量。魏国，你这是打算？等会儿小程回来，你们心里有疑问，直接问他就行。老苏，不是我们不信你，只是苏城年纪轻轻，行业政策这些大事他哪里懂？要是你现在不方便联系上面的人，我们明天再来登门也可以。你们全都误会了，我和各位一样，没有任何内部消息渠道。当初果断全部卖掉矿，全是小程替我全盘分析预判出来的。要是没有他，我现在跟你们一样，被困在矿里，脱身不得。当初主动决定抛售煤矿的居然是苏城，他从前优柔寡断、懦弱窝囊，怎么会有这么长远毒辣的眼光和决断？爸，你找我啥事儿？诸位叔叔怎么都在这儿？小程，快过来坐。这些都是爸以前相熟的老同行，手里全都握着煤矿。眼下煤改政策落地，矿砸手里发愁，想问问你有没有补救路子？办法肯定有，就看各位叔叔能接受什么样的结果。这话是什么意思？要是诸位还想按照之前高位的市价脱手，恕我无能为力。可如果能接受价家亏本转让，我倒是能给大家指一条稳妥出路。大侄儿，你直说，亏多少我们都认，谁让当初我们眼光不如你，落到今天这个地步，赔钱也是我们自找的。没错，亏我们也认了。既然大家能接受折价，这事就好办。本次煤改整治重点针对中小型私营矿，大型国营煤业基本不受政策冲击。眼下唯一有实力全盘接矿的买家就是神华、平煤这类。大侄子，这事儿我之前也找人打听，上门谈过，可对方至今半点答复都没有。他们不是不收，只是在等时机。一是官方完整整改文件正式下发，二是观望整个市场行情。国企收购流程繁琐，不会像私人老板一样随口出价。等调研全部完成，他们会统一给出收购价，批量接手市面上待售私营煤矿，一次性全部收尾。所以大家完全不用发愁矿砸在手。那国企那边会按照什么价格收购？我们还有跟对方还价的余地吗？是啊，大侄子，你估摸他们大概会出什么价位收咱们的矿？精确数字我没法断定，但收购价一定会剔除这2年煤炭行情炒出来的虚高泡沫。小程，
叔厚着脸求你一件事，能不能帮我们琢磨琢磨，尽量把收购价往上抬一点？我们这群人一辈子只会下井挖煤，商场里这些门道一窍不通。你留过学，见识广，能多争取一点，我们晚年也能多留点养老钱。小程，要是有可行的法子，就搭把手帮帮各位叔叔。对啊，大侄子，想想办法吧。他能有什么办法？都是卖给国企，难不成他一句话，人家就能给他面子，真把他当神了？你是赵家那小子吧？这里轮得到你插嘴？小程愿意给我们指点出路，全是看老一辈交情，不爱听就趁早离开，别在一旁说风凉话。没错，少在这冷嘲热讽。论资历阅历，你在我们面前根本不够看。就是，什么时候轮到你说话了？不爱听就走，不听就不听，谁稀罕听这些空话？找国企收购这点事儿，用得着他来讲？我还想跟成哥多请教几句，你要是等不及，就自己先走。你要走就自己走，别拉扯我女儿。你们赵家要是路子多，就自己去寻，别拉上我们周家。一个全都翻脸不认人是吗？你们乐意听他空谈就接着听，少爷不奉陪了。赵家算是彻底垮了，摊上这么个不知好歹的后辈，家里那点家底儿早晚被他败光。大侄子，你接着往下说。想争取更高收购价，不是完全没有办法，但其中分寸，大家一定要把控到位。你的意思我懂了，如果单独一家矿去谈，体量太小，对方根本不会重视，没有议价资格。咱们所有人把矿整合打包，整体规模拉上去，才有谈判筹码，是这个道理吗？大体思路没错，但有一点千万记牢，谈判不能摆出满天要价姿态，加价空间只来源于神华、平美两家谁更想一次性完成整片矿区整合，一旦过高，对方会随时终止谈判。大侄儿、老苏，那我们就先走了。成哥，后面如果有不懂的，我还能来请教你吗？苏城，你给我等着！今天一群老同行堵着你忙活半天，我知道你本不想掺和这些琐事，可都是相交几十年的老友，抬头不见低头见，今天委屈你了。爸，您是我亲爹，能帮您分担点事儿，本来就是我分内的，谈不上委屈。对了，我最近上网刷论坛，好多帖子都在说你搞芯片厂，跟当年那个汉芯骗局是一路货色，怀疑你就是冲着国家科研经费去骗钱的。橙子，你老实告诉爸，你不会真有这心思吧？爸，你也学会冲浪了。不过网上看消息，你得先学会分辨真假。汉芯是国有科研机位，才有专项科研拨款，咱华创纯民营企业，难不成自己骗自己啊？这两天网上舆论是不是好一点了？哈哈哈哈！之前人人都骂我老糊涂卖金矿，现在不少人改口夸我眼光长远，只是大部分人依旧不看好你砸钱做芯片。您等着，用不了多久，这些就又要反过来夸赞您是民族英雄。爸，这是出啥事了？之前收购煤矿界的高利贷到期，催收的人上门，把家里之前物件全都搬走抵债了。我们手里不是还有煤矿吗？今天在苏家，我听苏城说，神华早晚要批量收购私营矿，咱们把矿卖掉，总能填上窟窿。没用了，就算矿折价脱手，抵不上欠下的债，我们赵家彻底破产了。找我什么事儿？有话快说，我还有公务要处理。平哥，我想到一个能狠狠收拾苏城的法子。我已经跟家里老爷子保证，不再掺和以前圈里的事儿。你想做什么，别拉上我。平哥，苏城把咱们所有人都坑这么惨，你就一点不想报仇？海东，听我一句劝，你斗不过他。他不过就是个靠着父辈混日子的煤二代罢了，脱离苏家他什么都不是，我凭什么斗不过？你仔细回想一下这几个月的事儿，我们要做什么，人家清清楚楚，可我们却对他的底牌一无所知。从夜总会拿出照片，提前知道没，故意把矿卖给我们，做事不声不响，我们对付不了。我看你就是怕了苏城，你不肯帮我，我自己一个人也能找他报仇。我是刘卫平，我清楚了，多谢。出什么事了？刚才刘卫平打来电话，赵海东去找他，打算要报复我。刘卫平担心他铤而走险，
就打电话通知我一声。刘卫平这孩子虽说心气傲，但做事还是有底线的。老赵家落到这般境地，那小子心里憋着一股恶气，迟早要闹事。要不找个机会坐下来谈谈吧？爸，道理我都懂，可赵海东的性子我太清楚，做事不择手段，他认定的事不做到底绝不会罢休，面谈根本没用。那你打算怎么处理？我必须护好咱一家人的安全。我现在过去。暂时没发现什么情况，应该……人呢？别动！警察！多谢。不用，我们应该做的。差一点就又死一回。不是他。赵海董呢？我不知道，你们说的谁？我不知道。押回去。可惜只抓住了杀手，没能把赵海东揪出来。下次再想给他设局，怕是难了。必须得想办法把家里人保护起来。弟，这是爸帮我们找的专职司机老邱，除了日常出行外，也负责我们的安全。接下来我们的安全就靠你了。苏总放心。喂，婉儿，你现在在哪？赵海东，你什么意思？你是在监视我吗？我没有那个意思，就是想问问你晚上有没有空，咱们见一面聊聊。我晚上还有一堆事儿抽不出空，最近这一段时间也是，家里资金周转压力大，都没时间。另外，赵海东，你家都破产了，我劝你还是多琢磨琢磨怎么还清完债吧。贱人，一看我家洛洛，转头就往苏城这边贴，这对狗男女给我等着！师傅您好，我想找一下苏城苏总。找苏总是吧？您稍等，我这边内线通报一声。我刚才进来路过研发区，那些仪器我全都认不出，你也太厉害了。有事直接直说，不用绕弯子。成哥，我没事就不能过来看看你吗？你看，这是我亲手做的饭菜，你要是还没吃饭，尝尝我的手艺好不好？周婉，我很好奇你到底哪来的错觉，凭什么觉得我会吃你送来的饭？成哥，我是真心想弥补从前对你的亏欠。弥补？你拎一盒饭，装出一副温顺模样，就觉得我能既往不咎，重新跟你在一起？以前所有错全是我的，我已经彻底醒悟了，你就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吗？过去的事我不想再提起，你我之间早就彻底结束，以后别再来打扰我。还有，下次送东西之前，记得把外卖饭店的商标撕干净。就算你不肯原谅我，看在咱们从前的情分上，能不能拉周家一把？贷款压得我们喘不过气，家里都快揭不开锅了。趁我现在还能好好跟你说话，立刻滚出去！周小姐，请吧。橙子，你快看网上，也不知道他们从哪儿知道了你做网络安全软件，又开始给咱家造谣了。上次是刘卫平他们逼我卖矿，这次又冲着公司还没上市的网络安全软件来，是想让华创电脑手柄还没上市就夭折。姐，不用理会，用不了多久，事实就会证明一切。还有10天，一切就会有结果了。姐，干嘛大早上的？我今天晚上还要加班熬夜呢。睡什么睡？快看，姐给你买的礼物。姐，你发财了，还是老爹提前把彩礼给你了？这车现在得200多万吧？你忘了，你之前让我买的股票，我不光把我从小到大的压岁钱都投了进去，还把这些年爹给我的零花钱也都投了进去。这几个月赚了足足300多万。那也不至于买这么贵的车吧？说起来就生气，这几天我天天看有人在网上诋毁我们家，还说梅老板投资高科技迟早破产。我就是要那些人看看，我们家不光不会破产，还会越来越好。
姐，你放心，3天后，那些诋毁的声音会全部消失。苏总，全部测试程序、病毒拦截方案都已经准备齐全，保证万无一失。通知所有人，接下来3天全员在岗，除非发生极端突发情况，一律不准请假、不准下班，吃住全部安排在公司内部。3天任务结束，每人发放1万块奖金。我现在立刻下去通知所有人。前世这猫猫烧香病毒搅得全网天翻地覆，这一次，你可千万不要让我失望。就剩最后一张藏宝图了，一定要开出好装备。我操！我的最后一张藏宝图，网管！怎么回事？我的电脑怎么变成这个熊猫画面了？主管出事了！刚接到上级网络部门紧急通知，一款名叫“猫猫烧香”的病毒正在全网疯狂扩散，市面上所有杀毒软件全都拦不住，还会被病毒反向卸载，后台卸载数据还在疯狂上涨。苏总，机会来了！互联网刚刚爆发特大网络安全事故，保守估算已有数十万台电脑中招，并且数量还在爆发式上涨，市面所有杀毒软件全部失效。经过测试，咱们行为启发式主动防御引擎能够完美查出这款病毒。我看到了。我们现在要不要立刻发布解决方案，将我们的华创电脑管家上市？不急，现在时机还没到。苏总，这可是千载难逢的机会，解决这个病毒对咱们的品牌推广效果无可估量。我清楚，先别急，这款病毒破坏力极强，现在舆论只局限在互联网行业圈子里。既然是难得的机遇，就不能草草浪费，让子弹再飞一会儿。上一世猫猫烧香整整整整3个月，最后线下抓获制作者，才拿到完整破解方案。既然准备好了要借它一战成名，那就必须等到舆论达到顶峰时。喂，看到猫猫烧香那个新闻了吗？想办法把舆论往苏城的网络安全公司上面引。苏城啊，苏城，真是老天都不帮你，这么大个热点新闻，你就等着出名吧！我要让所有人都知道，你就是毫无能力的草包。狗皮膏药。近期全国大范级爆发猫猫杀香电脑病毒，短短2天时间，我这几天上网到处都在聊这个病毒，市面上杀毒软件全扛不住，这事儿闹得挺大，对你正在做的杀毒软件没什么影响吧？咱们的华创电脑管家还没正式对外上线。苏总，您看新闻了吗？现在全网病毒扩散的铺天盖地，舆论热度完全够了。我们现在推出专杀工具，发布软件行不行？不急，再等等。还要等？苏总，您到底打算等到什么时候才出手？还差一个关键噱头。噱头？现在放出方案，顶多只能证明咱们比国内同行强，这点分量远远不够。明白了。听你们对话，你们手里有办法解决这个猫猫烧香病毒？没想到，你还真搞出点东西来。爸，可不只是一点。再过2天，你或许可以在电视上看到咱家公司的名字。咱们公司还能登电视台报道？立刻给我安排一场现场商品发布会，时间就定在明天上午。斯卡先生，请问本次贵司宣布产品升级、功能更新，是否和近期在华国大范围肆虐的猫猫烧香病毒有关？并不是，本次全系产品只是常规例行功能升级。根据后台完整监测数据，猫猫烧香完全无法对我们的用户设备形成任何威胁。从技术层面分析，猫猫烧香能大范围泛滥，根源是华国本土杀毒软件整体性能落后。如果他们的用户安装了我们的产品，根本不会遭遇此类病毒侵害。终于等到我要的噱头了。苏总，您看那个国外厂商老板的发言了吗？现在全网全在热议，所有人都被这番话气到了。咱们不能再等，不能任由外人贬低国内网络安全技术。按你准备的方案，全部落地执行。苏总，您同意现在推出专杀工具和华创电脑管家了？我们连日等候，等的就是这个绝佳机会。您早就预判到他们会借机贬低国内技术，这么多年，国内科技领域稍微出点事，
海外厂商必然借机踩低本土技术，抬高自身，这种操作早就见怪不怪。这一回，正好让所有人见识真正属于华国自主研发的网络安全技术。好，我立刻去安排。针对近期猫猫烧香病毒给国内网络安全造成巨大破坏，为保护广大网民权益，我们华创科技决定将原定下月上线的华创电脑管家提前于今日正式发布。经过多轮内部完整自测，本软件可全面查处、防御市面上所有流行病毒，猫猫烧香也完全覆盖在内。陈总，猫猫烧香席卷全网，所有国产杀毒软件全部失守，您凭什么笃定贵司产品能够奏效？凭我们自研国际领先的行为启发式主动防御架构。您称技术国际领先，那对标此次借机贬低国内行业的斯卡巴基杀毒，孰强孰弱？遥遥领先。这个陈远之倒是给了我一个意外惊喜。苏成啊，苏成，你可真敢吹牛！外人不清楚你的底细，我还能不知道？一家成立不到半年的小公司，也敢叫嚣碾压国际大牌斯卡杀毒，这下可是你亲手递过来的刀，我不好好帮你全网宣传，都对不起咱们这么多年的交情。口气也太大了，还没上线就硬刚国际一线斯卡杀毒，真敢吹！华创电脑管家听都没听过，纯粹蹭热度博眼球。现在什么人都想靠流量出圈，等今晚软件上线，立马原形毕露，看他怎么被打脸。重磅爆料：华创科技深挖底，老板苏成是县城煤二代，无任何互联网、网络安全专业学习与从业经历，公司注册成立不足4个月。我去，成立才4个月就敢放这种大话？想起来了，是神火矿业老板的儿子吧？之前说搞芯片，芯片没影又转做杀毒软件，牛皮吹上天了。这下好了，本地人都跟着他丢脸了。老弟，好多熟人突然打电话问你那款杀毒软件，市里不少人都找到爸那边打听情况，你到底做什么事了？没大事，就是当着全国网友稍微说了句实话而已。儿子，跟爸说实话，这事儿你心里有没有十足把握？爸年纪大，可经不起折腾。爸，你就不用操心了，您和我姐老老实实家等消息，明天看新闻就清楚了。通知陈元之，产品全线正式上线。好的，苏总。这个苏成我太清楚了，纯粹草包一个。他要是能搞定猫猫烧香，我名字倒过来写。很快你就会知道，你喜欢的苏成只是个一无是处的草包。神经病！苏成，我倒要看看你能做出什么破烂东西。怎么可能？居然真的拦截住了！我操！秒查杀！这煤二代真没吹牛，我亲自下载测试，病毒全清干净了。之前放话输了倒立洗头的人呢，出来兑现承诺。真没想到挖煤出身的老板能搞出这么厉害的杀毒程序。可以质疑煤老板人品，但绝对不能小瞧煤老板的眼光。苏成，爸，你快看，网上风向全变了，苏成真的做到了。咱们苏家总算出个有真本事的人了。老弟真的做到了。苏总，成了，全部成功了。后台实时数据显示，病毒查杀率100%，上线4小时，下载量突破20万。既然热度起来了，那咱们就再添一把火。元之，对外公宣，华创电脑管家对所有个人用户永久免费，尽一负国内网络安全企业的责任。苏总，您确定？个人用户付费可是一大笔稳定收入，比起海量用户和全网曝光度，这点收益不值一提。好，我立刻对外发布消息，让整个安全行业彻底震动。上一世，看着各行各业天才站上舞台展露锋芒，我只能守着煤矿窝窝囊囊过完一生。这一世，我就要让所有人看看，一个煤老板如何搅动整个科技行业。小婉，我听外面人说，最近爆火的华创电脑管家老板是你男朋友？算是吧。真的？你也太厉害了！小婉，既然是你对象，能不能约他出来跟我们合张影？听说他人长得特别帅。我问问吧，
不知道他有没有空。太好了，小婉，我太羡慕你了。作为华创电脑管家创始人，您宣布产品对个人永久免费，心里是怎么考虑的？未来是互联网的时代，互联网会成为人类第2个生活空间，但相比于国外互联网的普及，国内还在快速发展期。作为网络安全的从业者，我希望我的产品可以为每一个网民带去一份轻松踏实的体验。作为华国人，我希望我的产品可以为我国网络安全事业尽一份自己的力量。苏成，我想见你。大侄子，你可算来了！你这段时间可是给咱狠狠长脸了，尤其是替我们这帮煤老板扬眉吐气呀！可不是嘛？以前外人都说我们挖煤的粗土，只会闷头挖矿赚钱，谁懂高科技？现在全网都知道，咱煤老板圈子里出了你这种搞网络安全的人才。各位叔叔客气了，其实没大家想的那么玄乎，任何行业摸透门道了，道理都是相通的。话是这么说，但你可是正儿八经上新闻的人，跟你一比，我们这些老一辈真是越活越倒退了。行了行了，夸2句就行了啊！你们再这么捧他，以后我这个当爹的都管不住他了。今天专程请你来呢，主要是上次你帮忙，我们这帮老伙计在神华那边谈合作、谈补偿，都拿到了不少好处，所以来专门感谢你。当然，除了这事儿外，还有件不太好开口的事儿，想问问你。您说。我们这帮老东西你清楚，没读过多少书，一辈子就只会开矿挖煤卖煤，现在煤矿生意做不了了，我们手里攒了点闲钱，都想找点靠谱营生，但啥也不懂，不敢随便瞎投资乱砸钱。你不一样，你有本事有眼界，懂新风口，所以我们厚着脸皮跟你爸商量，想跟着你干，在你的华创科技入点股份，老老实实的投钱，赚点养老钱。公司所有经营管理决策，我们一概不掺和，全权交给你负责。各位叔叔长辈的心意，我明白了，这事儿不算难题。我近期本来就计划融资，吸纳资金，助力公司后续发展。与其让外来资本入局，不如带着大家一起共赢赚钱。但丑话说在前头，情分归情分，生意归生意，入股可以，但是咱们的合作规矩必须提前讲清楚，免得日后生出隔阂，大家面上都不好看。对，没问题，大侄子，规矩我们都懂，我们就是纯粹跟着你投资赚钱，你有什么要求，什么规矩，尽管直说。既然各位叔叔这么信任我，那我就直说了。第一，各位入股资金只享有华创电脑管家的纯分红权，没有任何公司控制权。公司所有经营、决策、管理，全部由我全权负责，各位只负责坐等收益。第二，情分归情分，生意归生意，没有人能保证创业稳赚不赔，我也不会给大家任何保本必赚的承诺。我能保证的只有一点，只要大家信任我，我必定竭尽全力带大家把钱赚到手。第三，未来如果各位想要撤资、退出股份，你们手中股权我拥有优先购买权。没问题，本来我们就不懂这些高科技公司的事儿，我们这些大老粗也不想掺和管理，我们信你，你说怎么来就怎么来。对，一切听你的，我们全部同意。说实话，这次我们能从神华手里拿回这么多钱，全靠大侄子你。我们不信你，还能信谁？没话说，干！好，既然大家都没有异议，后续对接我让公司工作人员直接联系各位叔叔，具体股份比例、分红细则由他们跟大家逐一敲定落实。苏总，各位前辈的投资款项已经全部到账，这是完整资金明细列表，您过目。好，我知道了。38亿资金入账，虽然出让了一部分股份，但彻底盘活公司后续的发展也算值得。有了这笔巨款，芯片项目在正式量产之前不会出现资金链短缺的问题。接下来，我可以彻底将重心全力聚焦到芯片上。互联网的钱虽然好赚，
来钱也快。但归根点底，互联网只是表层红利，硬科技才是所有产业的根基。没有硬科技托举出来的繁华，终究是沙地之上建城堡，看似光鲜，实则不堪一击。上一世，单单是芯片领域的技术落后，就让我们整个行业处处受制，年年吃亏，吃尽了技术封锁的苦头。这一世我重回这个时代，手握先机，坐拥资本，我绝对不会让上一世的悲剧再度重演。魏平，快走！领导通知所有人立刻去车站集合。怎么了？上面的领导下来调研考察，领导高度重视，点名让咱们全员去车站迎接。小陈啊，你们这次可是狠狠给咱长了回志气。领导您太过奖了，这都是运气，是偶然机遇罢了。你就是太谦虚了，能孵化出华创科技这样的本土硬核科技企业，可不是运气能做到的。走吧，现在就带我们过去，亲眼看一看这家近期名声大噪的华创科技公司。最近各地可都争抢着要来咱们这边学习网络安全，搭建网络安全平台呢。上次的事儿，多谢你提醒。如果不是你，我这次真的有可能中招。就算没有我的提醒，以你的心思，也能猜到赵海东一定会伺机报复。猜到是一回事，但我确实没想到他会做得这么极端。出其不意下，我还真可能会被弄死。不管怎么说，我实实在在欠你一个人情。我真没想到，当初在一个圈子里混的我们，今天你能走到这一步，有这样的成就。我这其实都是运气罢了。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郑远之，哎呀，你来场吊车不了，走走。真是老天不长眼，竟然让这个草包一路走到今天。还有刘卫平那个怂货，竟然去舔苏城的屁股。你们都给我看好了，你刘卫平不敢做的，我来做；你做不到的，我能。苏总，国内半导体行业峰会发来正式邀请，这是参会函。全省所有科研院所、芯片企业、行业专家基本都会到场。主办方希望您作为本土科创代表出席交流。不去，现在是芯片工艺攻坚的关键期，没必要把时间浪费在行业应酬、人情往来上。苏总，我真心建议您务必去一趟。这场峰会看着是行业交流，实则汇聚了国内大半一线技术人才。我这边知道一个人，如果能借着这次峰会把他挖过来，加入咱们的芯片研发团队，我们整体的技术攻坚进度至少能提前一大截。叫什么名字？孟哲。孟哲，孟哲，我怎么差点忘了这个人？前是国产芯片行业公认的绝代双子星，稳扎稳打，擅长落地的是赵安，天马行空，擅长工艺创新，突破技术瓶颈的就是孟哲。可惜前世两人终生未能同台，要是能把他也给弄来，这对国产最强芯片双子星，必须全部攥在自己手里。我去。接下来，让我们隆重欢迎本次峰会特邀重磅嘉宾——华创科技创始人苏成苏总。
苏总不仅带领华创科技守住国内网络公共安全防线，更是跨界深耕硬科技，是我省新生代科创标杆人物。听说苏总当初在做网络安全之前就已经布局了芯片产业，如果方便的话，您能在这里跟我们分享一下贵公司接下来的战略目标吗？也没什么不能说的。简单来说，我们已经基本完成了90纳米 SoC 芯片从设计研发到量产的全流程工艺，目前只在制作过程中遇到了一些问题，不过问题不大，半年之内估计就会达到量产标准。苏总的话实在太让人惊讶了。据我了解，目前国内最先进的制程也在100纳米，且良品率并不高。没想到苏总的华创科技已经有了这样的成绩，真希望早一天能看到苏总的产品面世。林所长作为国内半导体领域的权威带头人，深耕行业数十年，想请问您如何看待苏总此前在网络安全领域取得的亮眼成绩？同时，对于苏总接下来攻坚90纳米芯片产业的规划，您有什么专业看法？平心而论，苏总在互联网安全、公共网络防护上的成果确实值得肯定。但我想说，民用安全产品和半导体芯片这样的硬科技是天差地别的两个行业，不是靠流量、靠热度、靠一款爆款软件就能跨界搞定芯片工艺的。我们集结国内顶尖科研人才，数研攻坚，目前尚且只在100纳米工艺摸索试探，90纳米完整自主量产产线，现阶段基本不可能。当然，我欣赏苏总的勇气和魄力，但说实话，煤老板跨界搞芯片太过儿戏。我劝苏总，与其拿着热钱在陌生赛道浪费资源，不如趁早换一条稳妥的路。林所长说的没错，芯片行业门槛极高，我也感谢林所长对我的劝告。但我认为没什么是不可能的。如果把国际成熟芯片工艺比作成年人，那我们国内所有从业者都只是幼儿园学拍球的孩子，你多拍几下，我少拍几下，本质上没有太大差距。看来苏总志在必得啊！算不上，只是实话实说。如果我没有记错，刚刚苏总亲口说过，半年之内会上线第一款你们自主研发、自主生产的90纳米国产 SoC 芯片，对吧？没错。好，那我就静候苏总的佳音了。若是真能成功量产，苏总届时便是国内半导体芯片行业的第一人了。你好，我是苏成，有时间吗？我想跟你聊聊。好，苏总，您的格局和魄力，我刚刚在台上都看在眼里。我大概明白您的想法，但我很好奇，峰会上行业知名专家、资深人才数不胜数，您为什么偏偏找上我？我敬佩所有深耕行业的前辈，但我始终觉得，一味盲从国外技术，困在别人制定的游戏规则里，永远走不出自己的路。现在的国产芯片，最缺的不是循规蹈矩的执行者，是敢于创新、敢于打破桎梏、敢于挑战权威的人。根据我的了解，你就是我最需要的人才。可是苏总，您就不担心吗？彻底跳出固有体系，大胆创新，风险极高，稍有不慎，您的巨额投资就会血本无归。难道比煤老板跨界砸钱做高科技的风险还高吗？好，苏总，我答应你，加入华创。相信我，你今天做出了最正确的选择。孟哲，好久不见。赵安，你居然也在这里？就是他向我极力推荐的你。来，我带你看点好东西，绝对超乎你的想象。这里是国内唯一一条自主搭建的90瓦米芯片量产产线。你说什么？90纳米？难怪苏总敢当众扬言，
半年之内量产国产90纳米芯片。如果没有实打实的底气，我也不敢轻易请你这尊大神出山。目前我们距离量产标准只剩良品率的问题了，接下来可就看你的了。放心，半年内我一定搞定。90纳米芯片，国内连完整的产线都没有，他凭什么吹这种牛？上次就是这样，这次绝对不能让他得逞。看到华创科技峰会的热搜了吗？继续给我造势，制造舆论话题，把苏城彻底推到风口浪尖儿。上次让你出尽了风头，这次我可不会再被你骗。苏总，网络部门刚刚监测到，行业峰会结束后，咱们华创科技造90纳米芯片的话题闯上热搜。目前全网网友评价不一，大部分网友敬佩咱们敢于突破技术封锁，但业内观众和多数网友依旧不看好我们能成功量产90纳米芯片，质疑声很多。苏总，需不需要我们立刻公关管控，压下负面舆论，引导大众风向？不用刻意管控，芯片行业本身小众，大众认知度极低。借着这次热搜增加曝光，让更多人了解国产硬科技不是坏事。只要我们踏踏实实做好技术，搞定量产，比任何公关华服都管用。最近刷网上热搜了吗？咱们华创又火遍全网了。苏总会放话，半年量产90纳米芯片，全网都在炒。那肯定看了。现在咱们华创可是省内顶流科创企业，随便一点动静都能上热搜。不过苏总特意交代过，人怕出名，猪怕壮。现在咱们风头太盛，最怕有人眼红、脑子不清醒过来搞破坏。咱们今晚多巡逻几圈，盯紧车间，别出意外。真要是出事，咱们都对不起苏静额外多发的1个月奖金。有人！谁在里面？站住！赶紧给苏总汇报。刚刚排查过现场，有检查到损坏的机器吗？苏总，我们全面排查过了，设备、零件、线路都完好无损，没有任何损坏痕迹。我刚刚回看了监控录像，那人潜入车间的时间很短，来不及动手破坏设备。不过监控里拍到他手机的亮光，我怀疑他大概率是对着设备拍照了。拍照？你们做得不错，反应及时，守住了车间安全。但今晚的事也给我们敲了警钟，园区安保必须全面升级，四周围墙、夜间巡逻、监控盲区，全部重新整改优化。这次只是拍照窃取参数，下次若是蓄意纵火破坏设备，后果不堪设想。你们回去整理一份完整的安保升级方案，不管是设备、人员还是物资需求，都可以直接上报。好的，苏总，我们立刻落实。赵海东，还真是锲而不舍，一次次不死心。只是他冒险翻墙潜入，只拍设备参数，目的是什么？90纳米完整芯片量产生产线，怎么可能？国内各大研究所折腾数年，连稳定100纳米产线都做不稳。苏城怎么可能会有全套90纳米产线？不行，绝对不能让苏城真的搞出90纳米国产芯片。
喂，哪位？你是林正红？我是。你是谁？你不需要知道我的身份，你只需要知道我手里有关于苏城和华创科技的绝密情报，你想不想听？华创科技已经具备制造90纳米芯片的完整能力，你确定没兴趣？你到底想说什么？我清楚你在峰会上和顾城的事情，也清楚你根本不看好他。但以华创目前的进度，半年之内100%能量产90纳米国产 SoC 芯片。你凭什么这么说？苏城的手上有一整条完整的90纳米芯片量产生产线。你说什么？90纳米的生产线？不可能！国外技术封锁多年，国内连稳定100纳米产线都尚且艰难，他一个民营企业跨界外行，怎么可能拥有90纳米完整产线？我手上有证据。90纳米，竟然是真的？怎么可能？这就是事实，信与不信都摆在你眼前。半年后华创量产落地，一举打破国内行业僵局，到时候全网轰动。而你这位行业泰斗身处舆论中心，你知道自己的下场吗？如果不想看到自己身败名裂，被彻底碾压，我可以帮你。老板，来一碗面，再加2个凉菜。好嘞，马上就来。兄弟，我刚刚看你从华创产业园出来，你是华创的员工吧？你是谁？你想干什么？别紧张，我没别的意思。我以前是神火矿研的，就是你们苏总他父亲的矿场老员工。好像是有这么回事儿。听说苏总提前让家里把矿都卖了，少亏了几10个亿。说真的，华创现在是真了不得。想当初苏总刚留学回来，看着就是个毛头小子，谁能想到短短时间直接做到现在这么大的规模，名声响彻全省？那可不，别看我们苏总年轻，本事是真的大。我们厂里好多深耕行业多年的老师傅、老工程师，没有一个不佩服他的。很多我们几个月都啃不动的技术慢题，苏总几句话就能点通透。我记得他当初出国留学学的不是芯片专业吧？不是，我可是听说芯片研发量产工艺复杂的吓人，外行根本摸不透门道。厂里有赵安、孟哲2位技术总监撑着，大部分技术难题都是他们解决。真遇到2人搞不住的死结，才会上报苏总。这话你可千万别往外说，公司刚开完会严令，员工在外严禁透露厂里任何内部情况和团队架构。放心，我懂规矩，绝对不外传。再说咱们早几个月都是一家企业的人，有啥好避讳的？您好，请问是华创的赵安赵总吧？我是，请问你是？我是深城一家芯片制造企业的负责人，通过行业朋友拿到您的信息，冒昧拦路，是想跟您当面聊几句，不知能否给个机会？不用这么麻烦，有什么话你直接直说就好。那我就不绕弯子了。我们从行业渠道了解到，您目前在牵头攻坚90纳米芯片冷制工艺，是行业顶尖技术人才。我们公司现在急需您这样的核心骨干，我想问问您有没有换个平台发展的打算？你这是打算挖我？您可以这么理解，不过挖人我更愿意称之为诚心聘请。那你们打算给我开多少薪资？钱的问题都好商量，只要您愿意过来，薪资我们全力满足，绝对不会低于您现在的待遇。那你知道我现在在华创的年薪是多少吗？我在华创年薪1000万，你们那边能给到多少？可以谈，只要您愿意来深城，1000万年薪，我们也不是不能接受。我劝你们还是别白费心思了。国内芯片行业能开出1000万年薪的岗位，整个行业不超过5个。能做到这个位置的人，我基本都认识。下次想要挖核心人才，最好先摸清底细，想好筹码再来。1000万年薪，苏城这个草包还真舍得砸钱。我刚问过了，华创每年给赵安开出的薪资是整整1000万。1000万，不可能！赵安的履历在业内只能算中上游，根本算不上行业顶尖。苏城凭什么给他开出1000万的天价年薪？林所长，你可能不太了解这帮煤老板的做事风格。他们一旦看准赛道、看准人才，就会不计成本砸钱，死死拿下。而且你别忘了，苏城手里握着一整条完整90纳米产业，底气根本不是普通民企。薪资方面，我可以动用业内资源，给他匹配同级别的高端岗位对等待遇。如果只是单纯薪资持平，我觉得很难挖动赵安。他在华创手握核心权限，跟着苏城做从0到1的突破，前景和地位外面给不了。那你想让我怎么样？难道要我的位置让给他吗？我付你钱，
是让你来帮我解决问题的，不是让你天天给我找问题泼冷水的。你还想要尾款，就自己想办法把事情办妥。苏总，跟你说件有意思的事儿。你讲，昨晚上我下班走小路，被人半路拦车挖人了，说是申城的芯片厂负责人想高薪把我挖走。哦，那对方给你开了什么高价？他压根儿不知道我在华创的待遇，张口就说薪资好商量，绝不低于我现在的水平。我直接告诉他我年薪1000万，他当场半天说不出话。现在是真的树大招风了。前几天刚有人深夜翻墙进厂偷拍参数，现在又有人精准堵路挖我们核心技术主干，很明显有人彻底急了，开始不择手段针对我们和华创。苏总，您的意思是这件事背后是林正宏在暗中操作？除了他，我想不出第二个人。苏总，不对劲儿，老赵今天没来上班，我一早给他打了好几通电话，全程无人接听。您拨打的电话暂时无人接听，请稍后再拨。快，立刻跟我去老赵家。苏总，老赵不会真的出事了吧？你有林正宏的联系方式吗？我马上找人打听，立刻拿到。喂，哪位？我是苏成。你找我什么事儿？赵安不见了，是不是你做的？赵安？什么赵安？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天赵安五湖矿工失联消失，所有线索都指向你，最好主动交代，否则我彻底查清，彻底搞垮你。赵安是不是在你手上？对。你疯了！我让你想办法拖住苏成，我没让你违法绑架人。除了把人控制住，不让他碍事，你还有更好的办法吗？那也不能铤而走险，这是重罪，是要坐牢的。这件事全程与你无关，我一人操作。1000万尾款打到我发你的卡号上。喂！这个王八蛋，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爸，我闺蜜约我过2天一起去外地玩一趟，你能不能给我点钱？钱！一天到晚就知道要钱，我是开银行的吧？整天无所事事，就想着花钱。成哥，我想请你帮个忙。你说，不管什么忙我都帮。你帮我给赵海东打个电话，告诉他我想见他一面，地点让他自己定。赵海东？成哥，你突然找他干什么？你们不是……别问那么多，照我说的做就好。好，我现在就给他打。什么事儿？成哥让我转告你，他想见你一面，见面地点由你来定。可以，告诉他今晚等我电话。喂，赵海东。我等会儿发你一个地址，10分钟后见面。我只允许你一个人过来。放心，我绝对不会带人。有什么话直接说吧。赵安是不是在你手上？是。他从头到尾都跟我们的私人恩怨没有半点关系，你放了他，任何条件我任你开。怎么？少了你这位核心大将，你的芯片项目就转不动了？实话跟你说，我现在确实缺钱，但你的钱我1分都不要。你拿林正宏的钱跟拿我的钱有什么分别？没想到啊，你倒是有点手段，居然能查到林正宏头上。可惜，就算你猜到了所有真相，也改变不了任何结果。赵安，我绝对不会放，我就是要亲眼看着你半年之后众叛亲离，身败名裂。你真以为我苏城的一切都是靠着赵安才能做成的？难道不是吗？你一个草包，狗屁技术都不懂。早前的华创电脑管家，你靠的是陈远之；如今的90纳米芯片项目，你靠的是赵安。你除了家底后有几个臭钱之外，你还有什么本事？我给你打个赌，你敢不敢接？你想赌什么？我们之间的恩怨只在你我之间了结，绝不牵扯任何旁人。你一口咬定
我所有成就全靠旁人扶持，自身一无是处，那我们就以此为赌。从现在开始，剩下3个月时间，我在没有赵安协助的情况下，独立完成90纳米芯片量产落地。如果我做到了，你立刻释放赵安，保他平安无事。如果我输了，我主动退出华创科技，把我名下所有股份全部转给你，你敢吗？你又想耍什么花招？赵安人在你手上，我能耍什么花招？怎么，你一直认定我是草包，认定你只是运气差才输给我，现在机会摆在眼前，你反而不敢赌了？我有什么不敢赌的？但你要是输了，反悔赖账怎么办？事到如今，纠结这些还有什么意义？你处处针对我，步步紧逼，不就是想证明你比我强，比我厉害吗？我输了耍赖，不正合你心意？好，我跟你赌。赌约成立，前提是这3个月里，你必须全程保证赵安的人身安全，不受半点伤害。无论最后赌局输赢，事后都必须将他安全放回。你放心，我对赵安没有任何兴趣，只要你安分守己，赌完这一局，我保他平安。苏总，怎么样？老赵没事吧？他很安全，但暂时回不来。为什么？他被我的仇人抓走，那人想要的是我破产，身败名裂，拿老赵做威胁。我跟他约好3个月，如果我们完成芯片量产，他放人；如果完不成，公司归他，老赵也会安全回来。那怎么行，苏总？要不我们报警吧？不是我不报警，上次报警就被他躲过去了，这次肯定不会大意。一旦报警，我怕他狗急跳墙对老赵动手。可如果输了，难不成要真将公司给他？放心，我们不会输。苏总，虽说我愿意留下来扛下芯片攻坚，但说实话，我心里没底。之前整条产线工艺统筹全都是老赵在负责，我怕单独接手撑不住整套流程。不用担心，在我眼里，你跟赵安的能力完全对等，他能做到的事情，你一样可以完成。这份资料是我整理出来的，汇总了目前国内外90纳米芯片制程全部固有死结、长期工艺缺陷，同时配套了针对性改良方案。你带着团队按照上面的参数流程落地试验，肯定能见到效果。基底预烘温度微调就能大幅提高良品率，光刻胶采用特定配比稀释液，彻底解决残留问题。这些优化方向，行业文献从来没人提过。苏总，这些改良思路全是您自己推演出来的？是多方技术渠道汇总整理的结果。现在不是深究来源的时候，抓紧落地试验才是关键。本来打算慢慢打磨团队，循序渐进放出前世验证成熟的全套改良方案。既然你们步步紧逼，一心等着看我身败名裂，那就别怪我提前2出底牌。良品率82%。苏总，成功了！咱们晶圆批次良品率直接稳定在82%。稳住工艺参数，把良品率稳定巩固下来。3天之后，我们召开发布会，对外公布完整90纳米芯片成果。好，我现在立刻回车间落实巩固实验。老林，距离你和苏城那场赌约只剩1个月了，这次行业里又要重新看你的风光了。说实话，这份虚名我并不想要，心底反倒真希望苏城能做出成绩，打破行业僵局。慌慌张张成什么样子？出什么事了？林所长，刚刚华创科技对外发布官方公告，3天后召开大型技术发布会，要现场公布自研芯片最新量产成果。你是干什么吃的？华创刚发公告，3天就要召开发布会，公布芯片量产成果。怎么可能？赵安还被我扣在手上，没人统筹整条产线，他居然提前1个月研发成功。你问我，我去问谁？我警告你，这件事必须给我彻底解决，办不好，尾款1分都拿不到。苏城，我倒要看看你究竟想耍什么花样！
领导这2天是遇上啥好事了？天天看着喜气洋洋的。你还没看新闻，华创又搞出大动静了。芯片这块，咱们常年被国外卡脖子，每年进口芯片开销比石油还高，国内各家研究所攻关多年都没突破。结果华创直接拿出了全国产90纳米自研芯片。以前这种硬核技术突破全是南方大城市企业，这下咱们也扬眉吐气了。华创不就是那个煤2代苏成开的公司吗？真没料到他有这能耐，谁说不是？挖矿和造芯片放一块儿，换以前想都不敢想。老苏，可以啊，当初送儿子去留学还真没白读，连芯片都研发出来，这可是实打实为国争光。没有的事儿，那小子纯靠运气，本身没多大本事。你就别谦虚了，全网新闻都登了，现在整个市里没人不知道这事儿。你们家这下彻底出名了，搁古时候这可是光宗耀祖的大事儿。看见了吧？这2天爸天天开心的不行，电视台都联系他，让他分享教育子女的办法。这也行？那往后家里怕是不得清静，有你们忙了。放心，爸半点不觉得烦，反倒乐在其中。你猜猜，爸这几天怎么突然爱上养花了？儿子，你回来了。瞧见没有？现在咱爹眼里就只有你这个儿子。我姑娘长得这么漂亮，半点不比儿子差。这还差不多。儿子，我看新闻说你们过2天就要发布芯片成果，流程样品都没问题吧？放心，全部反复验证多次，各项数据都经得起推敲。那就好，那就好。我还听旁人说，你们这回的突破打破国外那个叫什么来着？技术垄断。对，就是技术垄断。这下总算给国内行业狠狠出了口恶气。这2天不少领导都给我打电话，夸我养了个好儿子。我这辈子挖煤挣了不少钱，在外却总被人喊土老帽。没想到临到老，反倒靠你给全家挣足脸面，爹心里高兴。今晚别回厂区加班了，在家吃饭，爸亲自下厨炒2个好菜，咱们父子俩好好喝一杯。苏成，你给我说清楚，你到底想耍什么花招？耍花招？当初咱们面对面定下的赌约，我只要顺利研发出芯片，你就放了赵安。怎么，你打算耍赖？苏成，少跟我扯空话，你有几斤几两，我一清二楚。没有赵安牵头统筹，你根本不可能完成研发。你给我老实说，你对外公布的发布会消息是不是想造假？信不信由你。3天后的发布会，我会让所有人都看到，华创的芯片不比任何人差。到时候你最好兑现你的承诺，放了赵安。赵海东，我当初能一个人去见你，是还把你当个男人看。你要是想反悔，你就直说，你跟我掰扯什么真假？少拿话激我，我可不像刘卫平那个怂包。我把话放这儿，今晚发布会你要是敢当众公布芯片研发成功，会有什么后果，你心里清楚。愣着干什么？赶紧动筷子吃饭。来，陪爸喝一杯，爸提前预祝今晚芯片发布会圆满成功。2边花盆再往侧边挪一挪，晚上到场嘉宾人多，别被来往人群碰倒绊倒。苏总，发布会所有筹备工作全部收尾，只等晚间8点正式开场了。苏总，是不是出什么变故了？昨夜我接到赵海东的威胁电话，他威胁我今晚不准对外公布芯片研发成功，否则就要对赵安下狠手。那怎么办？如今发布会消息全网扩散，行业专家、媒体、地方领导全部收到邀约，线上公关宣传全部落地，连官媒都提前刊发了预认稿件。要是此刻临时改口，隐瞒量产成果，造成的舆论风波比当年汉芯骗局还要严重100倍。不说从今往后华创这个名字会臭名昭著，到时候万一让国外嘲笑我们弄虚作假，这事儿可就大了。之前交代你的事办得怎么样了？昨天我已经打电话警告苏成，今天他要是敢当众公布芯片量产的消息，我马上对赵安下手。以苏成的性子，他不可能不管赵安的安危。这件事儿你做得不错，今晚只要苏成当众翻车，名声彻底毁掉，答应你的1000万，我1分不差，全部打到你的账户。林所长，您居然也亲自过来了。
芯片行业出了这么大一件大事，我怎么能不到场？不愧是咱们国内半导体行业的泰斗，能放下私人恩怨到场，心系行业发展，实在让人佩服。虚惊为胜啊！我现在真想直接冲上去给他一拳。往后有的是清算的机会，为了老赵的安全，暂且忍了吧。苏总，好久不见，别来无恙。才分开几个月而已，没想到林所长精气神倒是越来越足。还不是听闻苏总这边传来喜讯，心里高兴。您自主研发出全国产90纳米芯片，着实给咱们国内同行争了一大口气。就像我当初说的，今天之后，苏总可就是咱们国内芯片行业的第一人了。林所长太过客气，您还是尽快入座等候吧。好，我就在台下静候苏总的重磅好消息。赵总，您不是华创的赵安总监吗？怎么会孤身一人困在这荒郊野岭？城里芯片发布会马上就要开场了，快，立刻带我去发布会现场。好，好，你快上车。苏总，时间差不多了，要不直接开场吧？是啊，苏总，受邀嘉宾、媒体全都到齐，我们都等不及，想亲眼看一看贵司自研芯片样品。华创科技新品发布会现在正式开始。爸，开始了，发布会正式开始了。苏成，今天就是你身败名裂、一无所有的日子。快接啊！怎么一直没人接通？苏总、孟总，前面研发过程、工艺细节已经介绍了不少，不如直接上重头戏。我们这帮人今天专程过来，全是为等芯片量产的消息，在场各位应该都等不及了吧？对啊，苏总，直接公布成果吧。我新闻稿都提前备好，就等现场消息往外发。首先感谢各位嘉宾今晚专程到场。原本我们计划今日正式对外公布自研新品，但受不可抗因素影响，本次成果发布需要延后。延后？折腾这么大场面，到头来什么都不公布？线上线下预热通稿全都发出去了，现在跟我们说延期，这不是糊弄人吗？这也太儿戏了吧！苏成，你把所有人当猴子耍？要是压根没研发成功，直接直说就好，扯什么不可抗力？今天必须给我们说清楚，到底是什么理由？没错，今天不给出合理解释，就是刻意炒作博流量。现在国内外都盯着国内芯片突破，你这么做是给整个半导体行业丢脸。苏总，我本心愿意相信你，并非有意戏弄众，但事已至此，总得给在场所有人一个交代，不然今天很难收场。不好意思，刚才跟各位开了个小玩笑，没想到大家全都当真了。既然大家已经等得心急，那我现在正式对外宣布，华创90纳米全自主国产 SOE 芯片全面达成量产标准，今日正式对外发布，首批成品芯片1个月后全面上市开售。林所长，很抱歉，看来让你失望了。你别得意太早，早晚有一天，我会让你为今天的一切付出代价。你还想干什么？林所长，你暗地里策划的所有事，真以为做完就能拍拍屁股一走了之？我们现怀疑你涉嫌参与绑架案件，请配合我们回去接受调查。苏成，你给我等着！现依法对你执行刑事拘留，你涉嫌重大绑架案件，请跟我们回去接受审讯。